性骚扰受害人要向平机会申诉，必须以书面形式列举事发经过、人证和物证，亦要举证证实骚扰者行为令他反感。拥有大专学历的 Sam 说，投诉程序繁琐，令他一度想过放弃。这里是类似一个嘴很想发声，但是你很多东西想说的时候，你走到过来就会有人可能、要隔开你，你说出来什么。本身是想着透过一个机制去拿回一个公义，这样评机会也好，学校的一个投诉机制也好，你要承受很多的质疑，书信的来往、或者在等的过程里面很漫长累。原来要投诉一个性骚扰，其实是这么艰巨的一个过程。